这个16年没洗澡只顾着训练的女孩，终于见到了杀母仇人。然而父亲在抓到玛丽后，并没有马上杀掉玛丽报仇，而是要挟玛丽向组织要一架私人飞机过来，然后安排战友解决掉玛丽，自己则带着汉娜想逃跑到境外，躲避组织的追杀。结果来到飞机场的时候，汉娜拿出了从监狱带出来的档案，想问艾瑞克为什么生父这一栏是位置，而艾瑞克并没有解释什么，只想着先撤离，于是强行拖着汉娜就往私人飞机走去。汉娜是越想越不对劲，一脚将艾瑞克踹飞出去，然后一溜烟的人就跑没影了。这时，提前埋伏在飞机场的特工蜂拥而至，意识到不对的艾瑞克想赶紧开溜，但还是不幸的中了一枪，被特工们抓回了基地。接着就是一顿严刑逼供，想让艾瑞克说出汉娜的下落，结果啥也没有问出来。于是特工掏出手枪就准备解决掉艾瑞克。危急时刻，艾瑞克突然起身，一把夺过手枪，用手铐牢牢勒住特工，当成肉盾，再反手一枪解决掉了另外一个特工。离开基地之前，艾瑞克打开了特工的电脑，